现在，请各位翻开周报第二页，我们要来思想一段的圣经。我们今天所要看的题目是圣徒有忠心的人。时间过得飞快，特别像我们这种已经超过50岁以上的人，觉得日子非常的快。只有一种人觉得日子过得很慢，就叫小孩子。他们觉得日子太慢了，怎么这个礼拜还没过去，哇，怎么这个学期都过不完。可是年纪越大，觉得时间怎么样越快，怎么一年一年的过，一年一年的过。感谢主，一年一年的过，神赐给我们一年一年新的经历，新的领受，新的改变。教会今年2015年的主题经文已经出来了，在这边他说，唯用爱心说诚实话，凡事长进，连于元首基督，全身都靠他联络的合适，百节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体渐渐增长，在爱中建立自己。刚才我说到时间越来越快，其实不仅如此，而且当我们越经历神，我们越在生命当中遇见神，我们越会发现那个圣经简单的经文在我们的身上是何等的真实。我们盼望今年我们弟兄姐妹一起来追求圣灵的恩赐。当我们讲追求圣灵恩赐的时候，你不要想到那个怪怪的恩赐，你想到那个神所给你，你可以拿出来服侍别人的恩赐。神给你一些恩赐是可能别人没有的，你就拿出来服侍。因为这个缘故，当我们追求圣灵恩赐，我们服侍就能各尽其职，各尽其职。昨天我们长老们在一起开会当中，我们就讲到一件事情，我们说要鼓励弟兄姐妹把你的恩赐都拿出来使用，而且当你有新的看法，有新的想法的时候，你不吝惜的拿出来，我们就希望鼓励你好好的用这一些来服侍别人。你能服侍的一定是别人不能服侍的，你想想看你多么独特。因为这个缘故，我们恳求在新的一年我们学习这样做，好叫我们的教会能够成为一个有爱的教会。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就把教会的年度主题定为活出，会不会太小声一点点，活出爱。刚才石林跟我说，他说李哥，他说我要唱一首诗歌，那后来他说可是怕前面敬拜的时间太长，我说敬拜的时间不嫌长。刚才我们唱爱对吗？我愿意，今年我们活出爱，把你神所给你的活出来。为了配合今年这个主题，我希望今年全年有系统的讲解以弗所书。我在1992年讲过，在我们教会讲过以弗所书，23年过去了。你知道我现在读到以弗所书的时候，常常想起我在当时23年前预备以弗所书的时候，我那个时候有一个很特别的经历，就是我在预备主日崇拜讲道的时候呢，我常常站起来就绕着那个我所写讲章的那个桌子绕着一直走路。为什么呢？太兴奋了，怎么有这样子的圣经呢？怎么有这么丰富的一个神的话呢？我那种内心心情的激动，我盼望今年和你们分享的时候呢，所有的弟兄姐妹，当然包括我，再一次的进入以弗所书的真理和实践的里面。我们今天有一点简介，然后我要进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内容里面。其实我们先来读以弗所书1章1-2节，好不好？我们来读以弗所书的1章1-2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奉神旨意做写信给在以弗所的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愿恩惠平安神我们的父。以弗所书是保罗书信当中可能是最深的一卷。深是指属灵上的深，因为字面的意义或许我们大家看了都明白都懂，但是经意除了需要圣灵的感动以外，我们自己在日常生活当中的体验和历练也非常重要。在中外有许多很有名的牧者和圣经的学者都对以弗所书有很深刻的那个体会，其中
加尔文就曾经说过，他说圣经当中罗马书跟以弗所书是最重要的两卷书信，他个人从这两卷书当中得到生命很大的帮助。有一位前两年才过世的当代的圣经学者斯托德 John Stott， 他也是如此，他写了一本有关以弗所书的解经书，叫做 God's New Society， 属神的新群体。我非常喜欢他这样的解释，我们是属神的新群体。你知道群体有很多种，我们不是校友会，我们不是一个俱乐部，我们不是某一个协会，我们是一个属神的新的群体。我们是一个新群体，而这个新群体并不是今天新，好像说我们今天是欢迎新朋友，不是这样子的状况。这个属神的新群体是我们一直在变化，我们的内心一天新是一天，而且这个新的群体是属神的。所以 John Stott 在那本书里面，他自己写的以弗所书的解释的里面，他提到这一卷书一直在描述一个状态，就是我们是新的，而且我们是一直在改变的。那如果你有机会，如果你会读英文，我想他中文也翻译出来了，应该翻很久了，你可以找这本书来看，会让你对整个以弗所书有新的看见。在我们华人方面，早期那如果你是信主稍微久一点点的，你应该听过一个很有名的人，这个是全世界承认华人当中的神学家。你知道到现在为止，华人当中被外国人称为神学家的没有两个，只有一个半。这个就是一个叫做尼拓生。尼拓生弟兄他怎么说呢？他说他是因为读以弗所书而活过来的，而活过来的。其实我们不需要知道自己活着也是活着，对吗？我们不知道自己活着也是活着嘛。可是知道自己活着跟活着一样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其实我们都是活着啊，可是尼托生说他是因为读以弗所书而活过来的，换句话说他是知道自己活着。奥古斯丁说活着好，知道自己活着更好。所以我们到底知不知道自己活着呢？我的意思是，我们基督徒到底知不知道我们是一个丰富的人呢？这个是以弗所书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他在告诉我们，我们是一个丰富的生命，我们是一个富足的生命。我在这边不知道讲过多少次，很多人问我说，你到欧洲去，到底在欧洲那边的欧洲人比较有钱还是华人比较有钱？我告诉你，我每次都答不出来，我到现在我也没办法告诉你，因为这里面有个很深的矛盾，就是真正口袋里面有钱的人是华人，可是心里面有钱的人是欧洲人，所以到底谁比较有钱？我问你，是你真正有钱你比较有钱，还是你心里有钱你比较有钱？我想我们大部分人都知道这件事情。如果你还停留在我只有真正有钱我才是有钱，我告诉你，你穷的只剩下钱。可是一个基督徒很不明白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活着，很不知道一件事情，我们是真正的活着，我们是富有的活着。因为这个缘故，所以当尼托生说他是因为以弗所书而活过来的，他是说我终于知道我的身份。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这个缘故，我们盼望这一年在读以弗所书的时候，能够让弟兄姐妹真的体会到我们自己是一个活的人。以弗所书对我自己来说也是很重要的影响。我刚才提到我住在那个房子里面有一张餐桌，我为什么不在我的书桌呢？因为书桌太小，所以没办法把所有的东西都摊开来，所以我每次预备讲章就要到餐桌去把所有东西摆在桌子上面，因为这样边写然后就可以查很多的资料，然后就可以做，很多时候我就站起来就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我真的像他讲的这样这么富有的话呢，我怎么会这么可怜呢？所以你知道，这观念一改变就突然活过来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巴不得我们在新的一年2015年，我们跟神的祷告说，我们要做一个生命丰富的人，一个生活富有的人。一个人内心的富有和心灵的富足，可以让我们超越外在财务的需求以及环境的顺利。
历世历代有很多很多的所谓的圣徒，他们都是外面的环境非常不好。然后我们不是阿 Q 的说虽然外在环境不好，可是我内心很富足，不是。如果这样，你还没有懂这个东西。我们必须在神的里面，我们真的明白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得着了基督所要给我们的丰富。因为这个缘故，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在新的一年，我们可以对以弗所书有一个新的认识。我不多做很多历史背景的介绍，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不过在讲以弗所书开始仔细的逐节的讲进去之前，还有一件事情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到底以弗所书在讲什么。我刚才稍微提到了，就是个富足。到底这封信最主要的中心的思想、中心的内容是什么呢？它最主要的是在讲什么呢？我想，由于这一卷书太丰富，所以我们可以从很多的角度去了解这一卷书。可是我特别愿意提到一个很简单的观念，因为如果我们在读一卷圣经的书的时候呢，我们没有把它的中心思想跟中心的主旨抓住的时候呢，因为它可以拉出很大的东西，所以你就会跑掉。那我今天介绍一个人的思想，那或许有一天我可以介绍另外一个人对以弗所书的看法。我刚才提到尼托生弟兄，你知道尼托生弟兄在华人当中，他当然也有很多很多人对他有很多不同的看法，可是他在反复读以弗所书几十遍之后，他说他突然知道这一本书在讲什么，以后他就写了一本非常小的小册子，很小的小册子，把他从以弗所书所得到的领受写出来。我不知道你们当中有没有人看过这本书，那本书的书名叫做《坐、行、站》。啊，点头的不超过五个。这本书叫做《坐、行、站》。哇，我读了这本书，我心情非常的开心。为什么呢？因为他把全书分为三部分，第一个部分从第一章到第三章讲到我们在基督里面的地位。第二段第二部分他讲到四章的一节一直到六章九节，他说是讲到我们在世上的生活。其实这大家的分段都一样啊。第三段他特别提到在六章十节之后到这一卷书的结束，他说这是我们对仇敌的态度。所以他讲三段，第一段他是讲到我们在基督里面的地位，第二段他是讲到我们在世上的生活，第三段他是讲我们对仇敌的态度。可是这三段大部分的这个学者或者大部分的牧者都这样分呢，为什么我要这么推崇他呢？因为他只用三个字就把这一卷圣经写完了。他说第一个字叫做坐，坐下来的坐。坐什么呢？坐在耶稣基督给我们的地位上面。他这样讲并不是随便去找一个字，他乃是在这一段圣经当中找到好几个字是写的坐在神所给我们的耶稣基督的地位上面。第二段他讲到的是行，四章一节到六章九节，行路的行，走路的行，他提到我们在世上的生活是要行走的，我们是要走在这个世界上面。第三，他讲到我们对仇敌的态度是战，战什么呢？如果你读以弗所书，你会知道一件事情，就是在和魔鬼征战完了之后，我们还要怎么样？站立得住。你知道这三段，因为他这三个字整个就活过来了，一个坐是坐在天上，一个行是行在地上，第三个战是站在征战之后，这成为一个很好的属灵的看见，很好的属灵的看见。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在这一年的时候，我盼望所有的弟兄姐妹常常问自己一个问题，就是我现在坐在哪里，我现在走在哪里，我现在还站着吗？我有没有坐在基督耶稣天上的地位？我有没有走在基督耶稣要我走出来的样子？我和魔鬼征战，我还站立得住吗？站是非常重要的。今天魔鬼
当然有的时候是化，是用狰狞的面孔对待我们，更多的时候他是用光明的天使来骗我们。我们跌倒之后，我们能不能再站起来？求主帮助我们，在开始以弗所书的时候，开始过我们这一年丰富的生命，盼望活出爱的时候，我们先能明白啊，我们所要读的这一卷书的重点是什么？请我们来读启示录二章，对不起，我们先读以弗所书一章一节二节，我们再来读这段的圣经，作为我们今天的分享的一个概念，作为我们这一周的学习。我们来读以弗所书一章的一到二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以弗所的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愿恩惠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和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我们从这一段这一节的圣经要来看以弗所教会为何离弃起初的爱心。以弗所教会为何会离弃起初的爱心？在以弗所书一章一节到二节经文里面说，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在这里他定义圣徒是什么？当保罗写信给在以弗所的圣徒的时候，当然我今天没有讲背景，有的人说以弗所书不只是写给以弗所教会的，它是一个公函，是发给小亚细亚那边的教会，可是有一封信是因为署名是给以弗所的，所以他就写在以弗所。那有人这样说，那无论他是专门写给以弗所的，或者是写给小亚细亚的，以弗所是其中的一个，都没有关系，因为这一卷圣经不仅是写给当时，也是写给现在。因为这个缘故，所以是在以弗所的或者不在以弗所的都一样，那就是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在这段经文里，我们看到保罗写给以弗所教会的弟兄姐妹，他说什么呢？他说一个基督徒或者一个教会或者一个新生命的团体应该是怎么样的团体呢？应该是怎么样的人呢？他说你们应该是一个圣徒，你们应该是个有忠心的人。那这是非常稀奇的，因为你从别卷书里面没有看见他这样讲，他说圣徒是有忠心的人。等我们把启示录看完了，我们就明白原来是这样。因为从年代上来看呢，保罗第一次到以弗所的时间是在主后51到52，主后51到52，他在那边有3年的时间，所以应该是54到55。之后保罗就离开以弗所到别的地方，等他在写以弗所书回去的时候呢，是主后61年。你说那为什么讲这个呢？因为在这个10年当中，以弗所变成一个非常好的教会，变成一个非常好的教会。这一个教会让保罗写信给他的时候呢，写了现在来看最深的一卷书信。保罗写给他们以弗所书，在这个时候这个教会是个很不错的教会了。事实上以弗所教会是一个，我们用一般的话不用属灵的话讲啊，是很有福气的好运的教会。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教会是保罗建立的，而且保罗花了3年的时间，一开始就在那边建立这个教会，是保罗带起来的。而之后提摩太在这边做传道人，你要知道提摩太在那边做传道人有一个好处，他有问题就可以问保罗他的老师，所以他老师可以写信给他，可以写信给他。当保罗写提摩太前书的时候，提摩太就在以弗所，你听得懂吗？所以他是有老师教的，所以这个老师建立的这个教会就把他的教会交给了一个年轻的传道人。可是保罗仍然在关心这个教会。使徒约翰就是写启示录的使徒约翰，后来在这个教会做长老，所以上帝显然很恩待这个教会。但是这个教会在主后90年到95年发生什么事呢？就是40年过去之后发生什么事呢？我们来读启示录第二章的第四节，第二章的第四节，好不好？我们来读启示录二章四节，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的圣经，预备，请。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责备你，就是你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在这段圣经里面，我们看到圣灵向以弗所教会说话，我们看到上帝借的使徒约翰来警告他们。警告他们什么呢？警告他们说，
你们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换句话说，这一个这么有福气的教会，这么强有力的使徒所建立的教会，他的接班人提摩太所牧养的教会，甚至连约翰都在这里牧养这个教会的，他们到了主后90年到95年的时候，也就是教会建立了40年之后，他们把起初的爱情离弃了。他们虽然有最好的牧者，他们虽然有最棒的教导者，甚至他们有当时最强而有力的使徒做他们的建立者，可是就在40年之后，教会发生了不可思议的状况，就是他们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他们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那把爱心离弃了是什么意思呢？到底什么是把起初的爱心离弃呢？有几个可能性。第一个可能性是，他是指着把对神起初的爱，对神起初热切的爱离弃了。他们原来怎么爱神呢？他们可能很单纯的爱神。他们原来怎么爱神呢？他们可能很浓郁的来爱神。他们原来怎么爱神呢？他们可能很热情的来爱神。可是他们失去了起初对神的爱。亲爱弟兄姐妹，一个人初初得救，明白了自己得救是上帝的恩典，上帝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救我们，你一定会非常的惊讶。我前两年在美国的时候，我打电话给一位牧者，那位牧者当然后来他也认得我，他年纪很大，可是他不知道一件事情，他不知道我是在他呼召谁要信耶稣的时候奉献做传道的。你听得懂吗？他不是在奉献做传道人，他是在呼召谁要相信耶稣基督，可是我在他呼召谁要相信耶稣基督的时候呢，我奉献做传道人。那个人叫做郑昌国牧师，那你一定要超过我这个年龄才认识他，你如果不超过的年龄你不会认识他，因为他后来就到美国去了。郑昌国牧师，我在那里打电话给郑牧师，我就跟郑牧师说，郑牧师，我要跟你讲一件事，我说我是你在呼召我做传呼召决志的时候我奉献做传道。他说真的啊？那我们就聊得很开心很开心。我当时为什么会奉献做传道呢？因为那个时候我16岁，我去参加一个营会，参加营会当中呢，那个牧师在讲神怎么样爱人，然后他的目的是要叫大家信耶稣，以后他就说我们需要要信耶稣的请举手。那我早就信耶稣了，我11岁就信耶稣，在教会里面跑来跑去，然后聚会很长一段时间了。他问谁要信耶稣，我可是就在那个时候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我老实说，那4、5年我对神的认识迷迷糊糊的，但是不重要。重要的事情是我突然在那天祷告的时候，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这一位神不可能是真正爱我的，甚至这个神可能不存在的。为什么？因为如果他真是认得我，他不会爱我。他真是认得我，他不会爱我。那他如果真的不爱我，他如果真的不认识我，他怎么是神呢？那如果他真的是神，他不可能认识我还爱我。那当然那个时候年纪轻嘛，逻辑比较简单嘛，现在没有那么简单了，所以比较明白了。可是那个必须是经验，在逻辑上就有问题。如果你爱一个人，你真正认识他，你又爱他，你觉得可能吗？你觉得可能啊？那个人一定要很好，对不对？如果你真正被一个人认识，你觉得人家还爱你吗？那是我的问题。我16岁跪在那边的时候，我就一直想说，他如果无所不知、无所不在、无所不能，他就不会爱我，他就不会爱我。他爱我一定是有所不知、有所不在、有所不能，他才会爱我。所以对我来说，这个是矛盾的。我就跪在那边，他一直呼召，你知道以前呼召的都呼召得很长，是不是？我们现在呼召决志都是呼召2下就放下来，要信就信，不信以后再说，对不对？当时不是花很长的时间呼召，我就跪在那边，我就花很多时间祷告，我就说你绝对不认得我，你如果认得我，你就不会爱我。后来我就发觉，这位神如果像他讲的这么好，那就不是，这就不是我要不要相信他的问题，是我这一生为什么而活的问题。当我那天举手的时候，我是跟神说，他是说啊、哦，看见了，请放下。他以为我要相信耶稣，其实不是。我那次举手的时候是跟神说，我愿意全时间服侍你。如果在往后的日子里面，我发现你无所不知、无所不在、无所不能，而且你永远爱我，我就愿意做传道人。我就那一次的奉献，一直到现在。你知道为什么呢？因为爱大，
是因为赦免大。如果你被赦免的很大，你爱就很大。上帝爱我们，赦免我们，让我们从一个不好的光景出来，让我们从可怜虫的光景出来，我怎么会不爱他呢？一个人越认识自己可怜的光景，信耶稣基督之后，他就越爱神。因为这个缘故，我真是很爱神呢，很爱神。我愿意把很多的都给别人舍弃。为什么？因为神舍弃他的儿子给我，我怎么不舍弃我的其他的一切来跟随主呢？可是一个人信主很久很久以后，他就习以为常，他就渐渐淡忘了神的恩典。我们的生命本来就这样啊，神你爱我，我知道，可是我要不要这样爱你，我再想想。所以我们会把神给我们的爱心离弃，我们爱神的心离弃。另外一个可能性，这一段的圣经所讲的把起初的爱心离弃的，可能不一定是讲对神的爱，他可能讲的是对人的爱。弟兄姐妹，我们因为有神的爱，所以我们就愿意去爱人，那个是很正常的。因为神爱我们，我们得了神的爱，我们也这样去爱人。因为这个缘故呢，所以我们就很热切的爱人。当我们发现神这么爱我们，给我们生命，给我们这样好处之后呢，我们物质上也愿意分给别人，我们精神上也愿意去让别人得安慰，我们心灵上也愿意为别人祷告，我们都愿意分给别人。可是一个人这样长期帮助别人之后，后来你突然发现说，哎呦，这个人不是这样，你还继续要这样做吗？你发现这个人是假冒为善的，你发现这个人里外不一的，你发现这个人把你的爱心那就喂狗了，你还要继续爱他吗？你信主越久，你就会发觉说，我为什么要这样爱他？为什么这样爱他？我这爱为什么不拿去给别人呢？我为什么要特别爱他？如果你读启示录，你看到以弗所的教会，你就发觉他们有这个问题。他们可能对神起初的爱离弃了，他们可能对人起初的爱离弃了。亲爱的弟兄姐妹，这里提到以弗所教会是个怎么样的教会呢？这里提到以弗所的教会是，他有好的行为，他劳碌，他忍耐，他不能容忍恶人。可是一个人劳碌、忍耐，还有好行为，又不能容忍恶人，到底还爱不爱人呢？这是很稀奇的一件事情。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以弗所教会是一个很有真理的教会，它可能够区别什么是真，什么是假。亲爱的弟兄姐妹，在这边我们鼓励教会所有弟兄姐妹，真理是不能少的，我们不能不强调真理。我们当中有很多人，包括以弗所教会，是紧紧的抓住真理的，甚至到了一个地步，有的时候我们会误会了真理是什么，而把道理当成真理来遵守。是的，弟兄姐妹，为了真理我们头可断血可流，可是相对的，许多的道理如果被我们弄成真理之后，相对的道理变成绝对的真理之后呢，我们就用这一个来要求自己，甚至来要求别人。如果是这样，我可以告诉各位，我们就会相对的变成非常的冷酷。一个教会如果越看重真理，越把每一个真理解释得清清楚楚的，这个教会相对的就比较冷一点。那如果你有跑过几个教会，你就会知道。啊，我到过几个教会，啊，有的时候到一些教会哈，他真理讲得很不清楚，迷迷糊糊的，被他讲的本来就不清楚，就被他讲的更不清楚了。可是你知道吗？他们教会里面都很相爱，都很相爱，就爱来爱去，爱来爱去。因为我也不要求你，你也不要求我，就很容易爱嘛，对不对？可是你到个教会，他真理讲得非常的清楚，一就是一，二就是二，钉就是钉，毛就是毛，绝对不会搞错。你会发觉那个教会比较冷，动不动就用说你没有照圣经的做，你这样做不符合圣徒的体统，所以呢，你既然讲我不合圣徒的体统，我也不要跟你在一起。所以慢慢的，我们就发现有这样子的问题。因为这一个缘故，所以以弗所教会原来是一个很不错的教会，可是因着慢慢的，他们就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事实上，这个是很多教会的状况。以弗所教会40年，我们的教会快70年，我们有没有把起初对神的爱离弃了呢？
教会有没有这样的？我们个人有没有这样的？我们再往下看，我们就慢慢来看怎么办。如果我们的教会慢慢的离弃了起初的爱心，像初代教会，我讲初代是我们教会的初代一样，或者30年前你在我们教会，你觉得当时的爱怎么样？你觉得现在爱怎么样？或者是你自己，你觉得你以前的爱怎么样？你现在的爱怎么样？我们怎么办呢？怎么样重拾起初的爱心呢？我们来读启示录2章第5节，启示录2章第5节，这里有告诉我们怎么样回到起初的爱心。我们一起来读2章第5节，启示录，预备，请。所以应当回想你是从哪里坠落的，并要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事。你若不悔改，我就临到你那里，把你的灯台从原处挪去。请你先写下来。一，这里讲到，所以你应当回想，所以要写回想。所以你应当回想你是从哪里坠落的，并要第二悔改，请你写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事情。我们先讲第二件，悔改。悔改，上帝给我们机会，上帝给我们恩典，即使我们把爱心离弃了，上帝都给我们有机会悔改。我告诉各位，爱心大概是基督徒最后的防线了。如果我们已经没有爱，我不要说我们还是不是基督徒，是恐怕还是的，但是我肯定你享受不到基督徒的生活。当我们已经不再有爱，当我们已经不再对神的爱敏感，当我们已经不再爱神，当我们不再对别人的爱有感动，当我们不再爱人，我们大概已经到基督徒的边缘。地位你大概很难失去了，可是你生活你是肯定享受不到了。这里说他们把起初的爱离弃了，神说要他们悔改，要他们悔改。他说要我们悔改，他再给我们时间悔改，并且要我们回到起初的那个地方去。所以第二，上帝给我们悔改的机会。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开始读以弗所书全卷的时候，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上帝永远给我们机会，不论我们到了什么光景。你看以弗所书这么一个好的教会，这么一个有恩典的教会，他们如今堕落到这个地步，说他们起初的爱心都离弃了，上帝对他们说，给你们机会，给你们悔改，回到上帝的面前。弟兄姐妹，你现在个人的光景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我们教会现在的光景是一个怎么样的状况？圣经上说叫我们悔改，回到起初的位置，回到起初的位置。那怎么悔改呢？这里也告诉我们，那就是第一要回想。第一要回想，回想什么呢？为什么要回想呢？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我们离开爱心，离开原有的生命，不是一下子就离开的，不是，是渐渐失去的。爱的失去是渐渐失去的。我们不可能今天爱一个人，明天就完全不爱他，不会，不会。那你那个爱本起初就是有问题的。那本来爱，后来怎么会变得不爱呢？是渐渐失去的。夫妻的爱是渐渐失去的，亲情的爱是渐渐失去的，同事的爱是渐渐失去的，弟兄姐妹的爱也是渐渐失去的。我们会渐渐失去。这边告诉我们说，如果你渐渐失去你的爱，你就要回想，你就要回想。弟兄姐妹，我们提到说，当神爱我们，当我们感觉到神爱我们的时候，我们就是很愿意回应神，很愿意回应神。当我们发觉神是这么爱我们的时候，我们就愿意从神那里得着的，我们就愿意回应神，我们就愿意奉献给神。我前两天在跟我女儿讲到，因为她说她不知道将来要做什么，她说她现在研究所快要毕业了，将来不知道做什么，她可以赚到多少钱。想到现在大学毕业生都是22K 或者多一点点而已，她说她将来要做什么，她就很紧张啊。我就说你一定可以的，她说她不行，她不行啊。后来我就跟她说，哎呀，我说我那个时候也运气很好，我有很多很多的收入，我那时候在立法院工作。今天早上看到张晓峰姐妹在我们当中。他就那时候他选上，他是派上立法委员的时候，他就来跟我讲说李建宁，你跟我讲讲立法院的情况。我说那是20-30年前的事情了，不要讲了，我都不知道现在还是不是这样。不过我们在那个时候啊，真是不得了啊，我们叫做自肥团体。为什么自肥团体呢？
我告诉你，我一个月拿多少薪水，你就知道说自肥团体。我当时一天，当然我那个位置也很特别，我不是委员呐、啊，我是职员，那时候才20几岁，我是职员，一天工作1.5个小时，一个礼拜工作5天，一年工作8个月，算出来没有？可以了吗？哈，我一年领17.5个月的薪水，因为我们是自肥团体嘛，所以不是 bonus 啊，是正常领的就是17.5。所以我的月薪比22K， 我的月薪可以分给22K 的人大概2倍，可以做2个人，而且我是年薪就不止了嘛，对吗？这是我一个工作，我另外还有一个工作。我那时候多爱主啊！我没有说我现在爱不爱主，不过我告诉你，我那时候多爱主。我那个时候我领到的薪水，一年念到用完的时候呢，我一年到年底的时候呢，我就清账。今年所有的钱，剩下来的钱分成4份，一份放在明年，一小份放在明年可以带孩子到外面走走，另外3份，一份宇宙光，因为十几年了，最后一次奉献到现在已经十几年了，所以没关系了。我清账归零，一份校园，一份宇宙光，一份华神，3个对我最有帮助的团体。那个时候全台北市，全台湾没有几个那个。这么多的协会啊，这么多没有，那个时候就是3个嘛，一个华神，一个校园，一个宇宙光，我一直奉献，一直奉献，到40几岁，每一年轻，你看爱主不爱主？你知道当一个人起初爱主，后来怎么变成不爱主呢？是渐渐的，所以圣灵告诉我们要回想，并要悔改，我们要想想我们以前怎么爱主的。我也鼓励弟兄姐妹，主日敬拜要早一点来，对不对？早点来。我记得你刚刚信主的时候，应该很准时吧？那为什么会变得现在不准时呢？是渐渐的，对吗？是渐渐的吧？所以要回想，我们当时怎么会那样呢？那现在怎么会这样呢？我们要回想，在新的一年，我们说要活出爱，我们要回想，我们要悔改。第三，我们来读以弗所书1章的第一节，我念前面哈，奉神旨意做基督耶稣使徒的保罗，请写信给在以弗所的圣徒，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有忠心的人。我们怎么样拾回起初的爱心呢？第一个要回想，第二个要悔改，第三，这里告诉我们一件很稀奇的一件事情，就是在40年之后，圣灵责备以弗所教会说，你们离弃了起初的爱心。对于过去，我们要回想，我们要悔改；对于未来，在40年前，保罗就写给以弗所教会了，说什么叫做圣徒呢？就是有忠心的人。什么叫做忠心呢？忠心就是一直做到底，就是一直做到底。我们当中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都有过去、现在以及未来，对吗？现在正坐在一个地下室的里面。过去，我们有没有渐渐离弃了爱心？我们要回想，我们要悔改。未来我们要忠心。什么叫忠心呢？中国人说尽己之为忠，你要尽自己的本分，尽自己的能力。忠心的人到最后就变成圣徒。为什么一个人在地位上是圣徒，可是渐渐他就变成不圣了呢？是因为他不忠。他忠就是他要一直做，他就一直做，他只要一直往前走，那么他就一直到底。到底什么叫做忠心呢？忠心就是信实，忠心就是可靠。个人是如此，教会也是如此。我们起初怎么样领受了神的爱，我们怎么样爱别人，过去我们要回想，我们要悔改，未来我们要继续忠心，我们继续爱人，不管人爱不爱我们。我们最大的困难，爱神还不难，爱人很难。因为爱神，神这么好，谁不会啊？对不对？可是爱人就很难，因为你爱人爱下去之后呢，你就要看他怎么爱你。你这样爱他，他不那样爱你，你就不要爱他了嘛。可是这里告诉我们要忠心，要忠心，要一直做，一直做，
一直做。你我或许今天在软弱的光景里，或者我们当中有人才刚刚才信主，可是有一件事情可以帮助我们，不仅在地位上成圣，在生活上我们也可以一直到永久，那就是我们做个忠心的人，不管别人怎么做，我们就这样做，这样才能够活出爱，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刚才我们所唱的最后一首，爱我愿意。没有想起你的爱，我们已经开始过正常的基督徒生活，就是我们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我们跟外面的人没什么两样，唯一的不同可能是我们主日去参加聚会，我们有一些小团体，我们有一些比较好的朋友，我们也过平常的生活，我们家人有一些需要我们拿出时间，甚至我们连服侍都很麻痹，因为我分到这个工作我就把它做起来，可是我们已经离弃了你起初的给我们的爱心，我们不知道怎么样爱你了，我们突然觉得我们很麻木，我们听到了很多的事情，我们跟别人一样生气，主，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样爱人，因为我们爱人的方式是取决于他爱不爱我，我们愿意说我们愿意降服在你的面前，说我愿意降服，我愿意降服，我愿意回想过去，我愿意悔改在你的面前，并且我愿意忠心到底，好叫你称我为圣徒，求你听我的祷告，我愿意在你的面前，在你的怀抱当中，谢谢主。我们现在要分散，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与在座的每一位，与神在普世的众教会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